猪肺里面什么样子的吧。来，大家觉得不清晰可以输入一下1080，调一下蓝光画质哦，宝宝们，看得更清晰。是不是很解压？因为它里面是实打实的肉。好，然后我们再给它切成一个小豆腐块，给大家撒上面粉，给大家听这个揉搓的声音，软猪肺的声音。来，开始啦！可以讲内部结构吗？我也不太清楚，因为我也不是生物老师啊。